咱们新手想要学会修电路板，就必须学会跑电路、跑板、分析电路。来，我今天一个视频教会你跑电路、跑板。兄弟们，这是一块2000多瓦的一个开关电源。跑开关电源的话是非常有代表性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背面，然后呢，这边呢是交流输入，这边呢也是交流输入。然后呢，这边呢我们看一下它前级一共经历了几个零件。然后呢，这边。它是接了一个到这里啊，看到没有？这里 T20 安啊，250伏啊。它这里是接了一个保险丝，它和我们这上面的电源是一样的啊，兄弟们，和我们在上面是一样的，兄弟们。这保险丝输入进来的话啊，它会接一个压米电阻、安规电容啊、放电的电阻啊，然后的话。这个是供膜电感，然后的话就会进入到整流桥。它这个线的话啊，是这边到这个整流桥的交流输入端都是直通的哈，中间没有串接任何的东西啊，只是说并联了一些东西啊，它没有串接，比如说一些功率管那些是没有的，它串接了一个压米电阻热米电阻这个阻值的话是比较小的。我们来测量一下，它这边呢过来是不是这里到这里？是通的啊，然后这个元器件到这里呢，它是一个不通的一个状态。我们看一下是什么玩意儿，我猜它大概率是一个压米电阻片啊，看到没有？这个蓝色的这个片片啊，它是一颗压米电阻。压米电阻的话，它是跨接在灵活两端的，兄弟们。灵活两端的话，我们来测量一下，这边这个角它是不是到这边，对不对？然后这个角到这边啊，就对得上了啊。然后的话，这边还有一个座子，对不对？还有一个座子的话，它是一个什么东西呢？我们背过来看一下，这就是一个安规X 电容啊，滤波用的，它跨接在灵活两端。然后的话，这个电阻，这有几颗放电电阻，对不对啊？3903的话，就相当于咱们这儿这个跨接的一个放电电阻啊，就这么简单。然后的话，它过来的话，它经历了一个供膜电感，对不对？供膜电感到这边到这边，它中间还接了一个什么呢？这玩意儿叫 Y 电容，它这是有两组啊，Y 电容的话，它接了3组，电感的话，它是接了2个啊。兄弟们，我们来看一下啊，它这个 Y 电容就是这样接的灵活两端，对不对？这边是零，这边是火啊，然后这边是 Y 电容，这边是 Y 电容，它们两个又接到一起了接到一起，这边呢是接的地线地线的话和这外壳这些正常是通的它上到那个金属壳里面就会通然后的话它过来的话，它又经历了一个供膜的电感供膜的电感过来，这些就是重复的咱就不重复去讲了。重复去讲没什么意思然后的话过来的话，这个零线是不是假如说我们这边是零线 L 火线 L 零线 N 说错了，零线 N 它过来的话，这边咱们这儿有4个角我们来看一下看到没有？这就是一个整流桥，它缺角这边是正极不缺角这边是负极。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也是很有特点的在正极这边的话，它是要宽一些。然后在负极这边的话，它是那个32是正常的距离是正常的。负极的话，它是接到这个32片螺丝的，它会固定到比如说这边也是32片螺丝。然后的话，负极的话，我们还可以怎么去找呢？这个大电容的负极这边的话有白色的这边，它就是负极，这两边都是白色的。对应过来就是这个角，这个角的话，我们对应这个整流桥的负极。是不是通了它就是说明它就是一个真正的一个负极。正极的话，我们看它怎么走了兄弟们，怎么走的？它过来的话，正常它是接了2个热敏电阻片NTC， 咱们来看一下0.1欧的阻值，基本上是一个通的然后的话，它过来的话，这2个热敏电阻片看到没有？它这个2个热敏电阻片和这个继电器它是并接到一起的，兄弟们，并接到一起的。你看没有？这个热敏电阻片过来的话，就直接到这里了到这里来了。然后的话，我们看一下这2个电阻片的是并联起来了，这2个角接到一起，这2个角也接到一起。然后它还并接了一个什么东西了这并接了一个继电器兄弟们，
并接了一个继电器。它的继电器的话是和这两个热敏电阻片是并联到一起的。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阻值啊，大约是2.8欧姆，2.8欧姆。然后它过来的话，是不是它接了一个二极管？接了个二极管，怎么直接就干到了这个大电容的正极？为什么会接这两个电阻片呢？它就是为了防止上电一瞬间啊，咱们这个大电容充电太剧烈，产生的电流太大啊，防止烧保险或者造成一些其他的冲击整流桥啊功率管啊。然后它到这里的话，它只是一个副支，它还会从哪里走呢？看到没有？它过来的话，它接了一个这个大的吸点。大的吸点的话，它是一个大的电感。电感过来的话，咱们看一下啊，电感过来是不是接到这边？接到了这边，这边呢，它又通过铜箔连到了这边。这三个呢这三个角呢，它就是一个功率管。然后这边这两个角的呢，它就像一个二极管啊，大功率的二极管。我们过来看一下啊，看到没有？这就是一个功率管，这是一个大型的大功率的二极管。然后呢，它们呢通过不断的开关方式通过一定的开关方式，组成了一个叫 PFC 电路。PFC 电路的话，主要的器件就是开关管、升压的二极管，然后升压的电感。通过这一套电路呢我把我们的那个整流滤波以后的310伏，我们升压成那个叫400伏，或者说是380伏，这个看你 PFC 怎么设计啊。然后的话，它升压过来，是不是到这边？到这边的话，就会这个电压就会直接就变成大约400伏左右。400伏呢，它怎么继续去工作呢相当于在我们这部分前级的电路不考虑控制的情况下，我现在没讲控制嘛，不考虑控制的情况下，它现在已经达到了310伏400伏，对不对？400伏的话，这边有一个主功率变换的一个变压器，看到没有？这里这个变压器，它是怎么工作的呢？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的话，它电的话，这个是一个叫 LLC 的一个谐振电路主功率变换半桥式的 LLC 然后的话，它过来到这里，是不是到这里大约是400伏？400伏的话，它会从这上管这里接到这里来，接到上管。上管的话，这边是 GDS， D 进 S 出，是不是？这里会有一个二极管的压降。S 级出来的话，它会直接接到这个变压器变压器，这个是变压器的一个角这边这个角应该也是通的然后给这个电容进行充电通过一定的谐振频率给这个电容进行充电充电。然后这玩意儿的话，还有一个互感器，这个是检测电流的，预防功率过载然后的话过来的话，是不是到这里下来到这里，它这个 S 级呢又接到我们这个 D 级这里了兄弟们是通的。你看通其他角肯定是不通的通到 D 级是通的。然后呢，他们通过一定的谐振频率在我们自己耦合出一个低压的一个直流脉冲通过我们的同步整流呢整流出一个12伏的一个直流电。然后呢，它进呢它就出这呢是 D， 这是 S 级呢就回到这个负极，负极呢就从这电网回去了，这就是一个循环。然后的话，它这个驱动的话还有一个特点兄弟们，它这个是采用变压器驱动。变压器驱动有什么特点呢？咱们来测一下，这边 PFC 的一个积极的一个压降看到没有，500多，对不对？这边呢400多，反过来测呢一直涨，对不对？一直涨。然后呢，我们来测这边这个半桥式的开关电源正常的，是不是S 级到 D 级之间是正常的。咱们来看一下S 级到 G 级之间呢，它并没有短路咱们看一下，有一个10欧姆的阻值然后呢，这边呢
没有什么的，一样的啊，10欧姆的组织。然后我们反过来测呢，一直涨，没什么好说的啊。看到没有，照样是10欧姆的组织，它并不是坏了哈，这只是变压器驱动的一个特点啊，变压器驱动一个特点，因为它那个 G 和S 极和 G 极之间呢，它只有一个线圈啊。10欧姆的组织是哪里来的呢？就这个玩意儿哈，10欧姆，我们再测一下，是不是？测这边呢，0欧姆了，这10欧姆的就在这里了啊，所以说它是一个好的一个状态。兄弟们，点个关注，咱们下期讲这个控制的逻辑啊，兄弟们。